兔子姐姐吃太多糖果会怎么样？喵喵喵喵喵喵！看，老板，你吃了太多糖果了。哎呀，感觉不妙，我的牙齿好疼啊！胡萝卜钥匙，开启扫描。Hello， 这是我的牙齿套房，咕叽咕叽。萝卜的牙齿里有蛀牙，必须要马上看医生。快走！我不要。甜甜的糖果，哈哈！我有一个伟大的主意。糖果、牙细菌，完美的结合。兔子姐姐，小心大坏蛋！我是美丽的糖果罐，糖糖。捣蛋军团又有新成员了，荣幸至极，主人。糖果罐，大坏蛋想要干什么？我要让卡诺斯星球充满甜蜜的味道。哈，跳水坑真好玩。哈，我是糖果小精灵，我来请你吃糖吧。啊，谢谢你。啊，吃完糖果要刷牙。哦不，吃完糖果不能刷牙，糖果能让牙齿变健康。啊，糖果罐干得不错，走。多谢夸奖。空气中弥漫着一股捣蛋的味道。吃糖果不刷牙，吃糖果不刷牙。小白兔，嘿，快醒醒！我的牙好疼啊，好疼好疼！别着急，我来解决。喂，啊，原来是可恶的糖果怪！看我的超级牙刷！超级牙刷帮小兔子清洁牙齿，赶走了糖果怪的蛀牙虫。小白兔，不可以吃那么多的糖，更不可以吃糖果怪给的糖。嗯，我知道了，一下子不敢了。糖果怪的糖果是最好吃的糖果，它不会让你有蛀牙，你可以尽情享受甜蜜的滋味。啊，要所有人都吃糖果，我可真厉害。吃糖果，吃糖果，吃糖果。啊，我不听，我不听，我不听。哼。啊，不听不听不听，糖果怪，让他看看你的厉害吧。遵命，我的主人，发射糖衣炮弹。好粘呀。啊，有了，喷射水枪。原来我讨厌湿湿哒哒。我的糖果怪。糖果怪的味道实在是太棒了。咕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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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的牙齿。喷射水枪，加大马力。哈，你给我等着。小萝卜丝们，要学会保护牙齿，不可以吃太多的糖，更不可以吃糖果怪给的糖。请看下一集。